环球大战线深入世界最前线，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林依林。首先欢迎今天到场嘉宾，第一位是前立委蔡正元蔡委员，各位好，大家好，以及国际情势专家赖岳清赖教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还有陆军退役少将厉正杰厉将军。一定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在今天的节目一开始，我们要带大家来讨论的是中日紧张关系不但没有趋缓，而且逐渐在升温。我们要来看到的是日本的产经新闻就报道了，说日本防卫省在研议，假如中国真的侵台的话，那自卫队跟美军首先他们的目标就是要集成福建舰，让登陆的舰艇兵力可以减少。但是同一时间，我们看到的是中国央视也公布了福建舰有最新的进展哦，是他们正在展开这个海上的实兵训练，而且不是单打独斗，它旁边有055大区延安舰、054A 通辽舰、歼35、歼15T、歼15DT， 还有空警600。好，所以整个看起来呢，护卫队是非常非常的完整。那显示出，其实现在中国海军它的整体的作战能力是越来越成熟。我们要请教蔡委员您来看，因为现在呢，日本口头上说他要集成这个福建舰，但是以他们的实力来说，真的办得到吗？还是说在这些王牌搭子的护卫之下，被攻击的话，会不会日本是先被反击的？我觉得日本人可能要面壁吹牛个3年再来吧。为什么？你要打航空母舰，在睡觉的时候绝对做得到，但是如果你白天的话，就没办法做白日梦。我们要检讨一下日本有没有反舰导弹。没有反舰导弹，你打什么航空母舰？好，那检讨它有没有？它还真的有哎。可是问题，它的反舰导弹，我简单跟大家介绍一下哈。它的12式地对舰，就地对舰打，那只能打200公里。福建舰没事干，跑到你200公里的岸边干嘛？这就说不通。所以，日本的岸置机动反舰导弹只能打海警船。再来哈，它增程式的可以到1000公里。那对不起，可是亚音速的，就是不到超音速。那也没什么用。为什么？穿透力不够。而且航空母舰会距离你1000公里吗？也不会，起码距离你1500公里啊，因为太近了哦，你飞机起飞2、3就到了嘛。那再来海上有没有反舰导弹？有，它904的200公里，174的这个300公里多一点，然后说12舰载式的未来会到500公里。那我不晓得你这个舰队要靠多近。这就早就被福建舰给打沉了啊！再来，它有空射的反舰导弹，完了更经典，它有 ASM 1号，它自己做的70公里 ，ASM 2 170公里 ，ASM 3它叫做高速反舰导弹，据说可以到3马赫，但是那还不是高超音速，3马赫可以到200公里，这种射程怎么打福建舰？所以我说，日本先生。白天不要吃太多安眠药，会打瞌睡啊，所以这个叫吹牛皮。那你说可不可以用美国买的战斧导弹可以打1600公里？问题战斧导弹是次音速的，而且是在战斧导弹主要是公路用的啊，要做反舰那还早了哈。所以他说日本正在积极开发，可以打那种1000公里的，跟中国一样高超音速的滑翔体，用 HGV 来打。那就是弹道型的啊，很抱歉还没看到啊，等他看到了再说。大家较量嘛。可是你日本可能会面对东风，东风打不几型啊，一打东京就不见了，大阪也不见了，广岛也不见了，长崎也不见了。这个你日本自己想一想啊。自己想，这是比较实际的问题。好，确实，在目前呢，蔡委员的分析看来是有难度的啦。但是日本他敢说这个话，也不是说他没有底气，因为最近在日本在做什么呢？首先是因为它的飞弹产业，其实这几年来进展是非常的大的。共同社就报道了说，日本呢，它呢已经将这第一批由五角大厦授权他们代工的爱国者飞弹出口到美国。那其实这是2战之后首次出口这种杀伤性的武器。那此外，日本首相高市早苗现在也在考虑他要修订这个安保3文件、非核3原则，甚至说可能允许美国在日部署核武。好，换句话说，日本呢现在呢不但是要出口这个杀伤性的武器，而且要引进核武。那赖教授你来看，也就是说他们这个组合拳真的已经架好了，所以是有这个底气可以跟中国来对抗吗？
我同意这个蔡委员的说话，这个也是大话了啊，因为连美国这个川普他自己说他要打造一个金穹啊，这个因为以色列有铁穹嘛，那美国有金穹，金穹都没有办法拦截俄罗斯的导弹，那他更不可能拦截中国大陆的导弹，因为大家都知道在导弹这个部分，大陆的发展比俄罗斯、比美国还要强。尤其是中程的弹道导弹，超高音速，目前来说，在全世界居于最高领先地位的就中国大陆。那你想，这个金穹就是要从外太空开始进行这个第一套的防御圈，再从高空第二套，然后再从大气层第三套，一直到进来的时候才是爱国者导弹，已经是净空的防御了。那日本的防空导弹是经过美国授权的。所以也就低空的防空导弹，啊，所以这个它的杀伤力并不大的啊，并不是想象中那么大。就像台湾也有爱国者2、爱国者3啊，可是大家都心知肚明，它本身的防御能力是有限的，啊，因为它拦截不了超高音速的导弹。为什么？因为它最高的马赫就是4.5马赫，那你怎么4.5马赫？你怎么可以追10马赫的导弹呢？也就是说，你慢车速你怎么能够追得上快车速呢？而且更何况是中国大陆的导弹，它有经过2到3次的变换，我们叫做变轨飞行，就是变换飞行姿态，你的演算基本上是来不及的。也就是说，当它产生第一次的变轨的时候，你的电脑要去重新捕捉它，重新计算，那你基本上你的防御的时间就一直压缩了。到最后，它在穿破大气层要开始进入攻击的姿态的时候，它还可以再变轨，因为它是水漂式的，它不断的在变轨的过程中，你的计算根本来不及，等到你发现的时候，你已经被击中了。所以我想这个是大话了，大家都知道，讲这个说所谓的我已经有能力因为美国授权给我制造这个爱国者3，那也就是引进美国的技术，那我已经有这个能力没有？基本上来讲，我们觉得这个是净空的防御，它效果不大。就这样，很多人在嘲笑台湾，就说你买一堆爱国者，你基本上来讲拦不住解放军的这个导弹的啊。这个是大家所公认的事实。更何况就是导弹并不是只有1、2枚，无人机，还有各种火箭弹，还有各种那个水面或者是水下，或者是空中，或者是地面发射的各种导弹。对日本来讲，它没办法拦截的。你看看这次大陆为什么在黄海进行实弹演练？在大陆在黄海进行的实弹演练，你用我们讲弹道导弹好了，就是抛物性原理，你把它一拉的话，它的作战半径就在日本的全岛了。所以为什么黄海的实弹射击那么重要？而且那是一种警告式，也就是说你本身把它，因为我射高射很高。那我把这个弹道导弹一拉平的时候，你涵盖在日本的全岛的情形下，日本本身是拦不住的，这是第一部分。第二部分就是讲到无核三原则的问题。大陆的核武使用是对于没有核武国，它是不会使用的。但是你一旦有了核武，那你就是构成中国大陆用核武攻击你的这个对象了。那我们再来看，核武基本上来讲，你要注意一个是弹头的部分。战略跟战术的弹头，另外一部分就是载具，载具就是我把你送多远、送多快、送多准。那核弹本身的准确度并没有那么要求，但是它的速度要快，要投得够远，然后它的弹头的造成的杀伤性的威力要够大。好，那最后一个就是你的承受力。我们一般来讲，我在法国巴黎大学读国防战略研究所博士班的时候，我们的一个老师他是核武专家，他就谈到了就是核战哪一些国家打得起，哪一些国家打不起。那很明显的，日本是打不起任何核战的。为什么？第一个，国土面积狭小；第二个，人口多；第三个，整个东京经济板块太密集了，所以它本身承受不了任何核弹的攻击。那因此，日本发展这个核武的问题，非但不能够威慑到中国大陆，本身还会遭到俄罗斯、朝鲜跟大陆本身的双方都是核武国的攻击。蠢成这个样子，这是人类间的奇葩。
好，从赖教授跟蔡委员的点评听起来呢，日本想要反击，甚至说把这个福建舰击沉呢，都是有一定的难度，甚至认为是说在说大话。好，不管日本有没有这个底气，但是我们现在拉到日本的内部来看，因为现在包含冲绳都出现了名义上的裂痕跟分歧了。因为冲绳本岛其实呢，因为在这个二战的伤痛到现在呢，其实他们的反战情绪是非常强的。从图卡当中您看到，这个不再有冲绳战役会的会长他就说了，说呢，其实如果台湾有事，美军又从冲绳出兵的话，那他认为说冲绳就一定会被拉入这个战争，那当地的人民是被牺牲的状态。但是呢，石垣岛就不一样的态度了哦。石垣岛的市长他说可以理解高市早苗的说法，所以他认为如果中国封锁台湾，那石垣呢本身就会是第一线城市，所以他认为说这个准备是要先做好的。好，李将军请教你，也就是说现在冲绳本岛不想打，但石垣可以当这个前线。那如果中国真的封锁台湾的话，包括了石垣在内的城市，也就是说会陷入危机。中日两国如果真的在这个宫古海峡爆发冲突，您觉得谁占上风？你问的有2个地方，一个是石垣岛，一个是宫古海峡哈，我分别就是这2个地方来说明。第一个来讲的话，就石垣岛哈，它是毫无抵抗的能力，因为这个解放军在前天已经证明了哈。那石垣岛这个从石垣岛跟台湾中间来讲的话，解放军用了一架无人的这种飞机和无人机从这边台湾跟石垣岛中间穿过哈。这个我研判可能是经常来台湾的那个无人机了。它的如果说是这架无人机的话，它的这种在空滞空的时间有到15个小时。那当时这个日本自卫队它的这个战机曾经有起飞哈来做这个监视的这种动作。但你要知道，无人机对抗有人机来讲的话，除非说真的开战，不然的话是绝对是有人机吃亏的。因为你有人机在空中来讲，你飞行员不管是油料或者是人员的体能来讲，你最多就是2-3个钟头。那他可以在这边无限给你绕15个小时，那你怎么去应付它？可能这个几波下来讲的话，这个人疲马困，你又不敢将它击落，所以这是石垣岛的一个状况。当然，如果说真的战时来讲的话，以解放军现在的无人机能力来讲的话，应该很快可以解决掉石垣岛哈。那至于说宫古海峡的话，我觉得如果说在宫古海峡发生开战的话，那日本是100%占领有利的地位。那为什么？因为宫古海峡，我们大家看一下啊，整个所谓的第一岛链，大陆这个海军它要出第一岛链，大概不外从2个地方，北边就是宫古海峡，南边就是巴士海峡。那宫古海峡最宽的地方约300公里哈。我们如果说按照蔡委员刚刚所跟我们讲的这种它的对舰导弹的射程，假设说有200公里的话，它分别在宫古海峡的2端部署这种对舰导弹来讲，它就很容易可以封锁整个宫古海峡。你要通过它的话，那你可能就没有那么容易。如果再加上布上水雷来讲的话，可能解放军要通过这个地方难度就会增加很大。也就是因为如此哈，所以我认为解放军他如果说要出第一岛链的话哈，大概除了宫古海峡就是下面的巴士海峡。所以我认为他有3种方法会出宫古海峡。第一种方法就是先下手为强，这个开战之前就先将宫古海峡周边的这种海空的导弹阵地将它摧毁掉，它才可以确保它舰队可以这个进出所谓的第一岛链。第2个方法，它就是我们现在经常在讨论的，也有可能会实现，就是它让琉球建国，琉球重新复国，然后让琉球跟中国来讲，双方来讲建立一个很好的友谊关系，这样的话保持中立，那中国的海军舰队自然就可以出宫古海峡。第3个方法就是占有台湾，这个我们前一阵子大家有讨论过，福建舰最好的母港在哪里？如果说地缘来讲的话，不就是台湾吗？如果台湾来讲的话，就北边来讲的话，它就不会被琉球群岛所钳制住，南边来讲也不会被菲律宾所钳制住。它如果从台湾出去来讲的话，就是广阔的太平洋。所以我觉得这就是为什么地缘战略这么重要，为什么高市早苗会讲这种话。他认为说是他有把握在宫古海峡这边堵住中国的舰队，所以他才敢这么嚣张讲这句话。那也就是为什么中国大陆来讲的话，一直要统一台湾，除了说是民族历史的因素之外，还有一个就我国家如果说要发展海权要强大，那最好的进出太平洋的路就是台湾哈，这也是地缘战略对整个国家发展最大的影响在这边。所以我认为，但是随着武器的进步哈，未来是不是如此，可能会有所改变。比如说
这个有无人机的时代来临来讲的话，哈，那是不是会改变现有武器的这种射程，或者是它作战的效能，可能会有所改变？但是在目前状况看起来的话，如果在宫古海峡发生海战来讲的话，以地理上面来看的话，是日本占优势。是更多精彩内容，我们稍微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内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